每到秋冬换季，就有好多宝宝们开始咳嗽呢。at Coco Boy， 前天带娃睡觉，感觉有点住凉了，然后就一直早晚会咳嗽几声，不流鼻涕不发烧，我也没当回事，现在还是咳。12号带去医院看了医生，说是季节性咳嗽，开了3天的药，现在药都吃完了，还是会早晚咳嗽。at 文龙妈妈，我小孩过敏体质，一到转季就咳嗽。中医西医也看过，喉咙没事，肺没事，开药吃也只是预防一下子，可是吃了药一样咳嗽。at ABC 君，我儿子最近咳嗽，但是他咳和一般的不一样，有时候一整天都没事，有时候就一天咳1-2下，咳过会有一点咕咕声，然后又一天都没事的。去看了医生，气管炎打了1针，右中医西医都看了，但都还是会有一点咳。有些孩子反反复复咳嗽，总不见好，不仅食欲差，睡眠质量也不好。如果孩子咳嗽耽误，一不小心就会延误病情，引发肺炎。不少妈妈都大喊崩溃。怀2胎推荐鸡胃经验丰富，口碑极佳的治疗儿童咳嗽的医生，各位妈妈赶紧收藏起来。黄穗网友评价：很尽则有医德心的好医生，态度很好，有耐心，真正为患者负责。就是太难挂号了。所属医院：广州医科大学附属第一医院。所属科室：儿科专业，擅长儿童支气管哮喘、慢性咳嗽、肾脏疾病，如肾炎、肾病综合征等诊治，以及呼吸系统疾病的诊治及儿科肠腺及疑难疾病的诊断治疗。出诊时间：周一和周三下午。陈德辉网友评价：有效控制了病情，以增强宝宝抵抗力为前提，逐渐减少雾化药量。陈医生不会单凭检验结果下诊断，还会细心询问患儿临床病史，真是一个好大夫。所属医院：广州医科大学附属第一医院。所属科室：儿科专业，擅长儿内科呼吸系统疾病、支气管哮喘、慢性咳嗽及危重病的诊断与治疗。出诊时间：许由佳网友评价：我是佛山顺德这边的，儿子才3岁半多，但咳了有2年久了，看了很多医生都不见好，住院中西药也有吃，就是反反复复不见断尾。有次在网上都说省中医院的许医生治久咳很见效，我就抱住碰运气试试看的心理去看，没想到是真的看好了很多，很见效。谢谢许由佳医生。所属医院：广东省中医院。所属科室：儿科专业，擅长中医、中西医结合治疗儿科急重症、肠腺病及疑难杂病，如哮喘、肺炎、顽固性咳嗽、汗症、遗尿、肾炎以及儿童保健等。出诊时间：胡彦聪网友评价：看病细心，肯说，不会夸大病情，不会乱开药，检验也是按需要的项目才检验。之前咳嗽低烧了1个月，很着急，有的医生建议住院了，胡医生说会看住小孩的情况才建议住不住院，他觉得住院对大人和小孩都是折腾，之后按他的步骤治好了，反正看完之后心里会定一点。所属医院：广州市越秀区儿童医院。所属科室：儿科专业，擅长儿科上呼吸道感染、支气管炎、肺炎、过敏性咳嗽等疾病的诊治。出诊时间：不确定。王立清网友评价：在别的医院输液，孩子太小，看住心疼，王大夫一剂中药，当天就不烧不咳了，感谢王大夫。所属医院：广州中医药大学第一附属医院。所属科室：儿科专业，擅长小儿发热、小儿厌食症、小儿咳嗽、
肾病。出诊时间：每周二、周四上午。杨华翠网友评价：我觉得杨医生不错，我女儿的咳嗽只有他能看得好，换第二个医生都不行，真的很感谢你杨医生。女儿现在不会像以前动不动就咳嗽，只是现在鼻子有了鼻炎，我都不知怎么办，不知该看哪个医生好，我打算还去找你去给他看，非常感谢你。所属医院：广东省中医院所属科室，儿科，大德路总院。专业擅长中医、中西医结合诊治儿科常见病及疑难病，特别是呼吸系统疾病，如小儿哮喘、支气管炎、发热、反复性咳嗽以及厌食。出诊时间：邓建网友评价：我是特意来感谢邓医生，邓医生人很好，这段时间经过邓医生的诊断和调理，小孩已经好了很多。我小孩是个多病的小孩，在这1年多，小孩每个月都要往医院跑，不是咳嗽就是消化不良食膜的，但看的全是西医，看了不少医生，也去过几个医院，看好后过不了多久又复发了，把我拆疼的快要崩溃了。在这次转季里反复的咳了1个月，一个月跑了5、6次医院都没看好，还吃了1个月的西药，小孩已经发展到咳喘跟肺炎，想想吃了这么多药都没见好转，还更严重，真的很绝望，也不知道怎么办了，就想住在网上查下，看到了邓医生挂了他的号，试住看邓医生的中医来调理，想不到当天看了后晚上就明显没那么咳了，当时开了3剂的中药吃了就没咳了，复查了1次就全好了，也不喘了，特别开心，突然找到信心了，就想住等吃完这些药还要继续找他调理肠胃，因为我小孩很瘦，也不肯吃饭，没想到经过邓医生这段时间的调理，小孩已经好很多了，直到今天，邓医生跟我们说小孩好很多了，没食模式就不用再来了，很开心。邓医生真的是个很有经验的好医生，值得大家信任，我以后看医生就选他了。所属医院：广州市妇女儿童医疗中心所属科室，中医儿科专业擅长，善于运用中医经典理论阐释疾病的病因、病机，擅长使用中医4大经典里的古方治疗儿科常见病和疑难疾病。出诊时间：何华进网友评价：我一家人像发烧、感冒、喉咙疼、肠胃不适都是找何医生，我弟弟从 BB 开始就看何医生，现在已30岁了，我女儿现在1岁3个月也是有不适就找何医生，连我80岁的姑婆在省人民医院住院，全身检查都查不出问题时，我妈带她去看何医生，何医生一下就诊断出是胃食管倒流，开了药1星期就好了，折磨了我姑婆今年的小病1个星期就好了，所以不用说也知道何医生医德、医术都非常好，从来开药都是刚刚好的，不会开多，从不轻易给吊针，能吃药的绝不给开针，能打屁股针不开吊针，所以何医生在我们家的代号叫神医，一说去看神医就知道是何医生。所属医院：广州市越秀区妇幼保健院所属科室，中西医结合哮喘专科专业擅长，擅长运用独特的手法治疗成人及小儿的哮喘疾病。出诊时间：秋冬之际，特别干燥，宝妈还需要注意以下这些育儿常识哦。宝宝秋燥的症状：1、嘴唇干裂，皮肤干燥，秋冬季宝宝出现嘴唇干裂、烂嘴角、皮肤干燥、瘙痒，甚至出现脱皮、皲裂等症状。2、流鼻血，秋冬季空气干燥，鼻黏膜分泌的液体挥发较快，鼻腔容易干涩发痒，这么一来有些宝宝就会去挖鼻孔，
一旦用力过大，就会使鼻腔内的毛细血管破裂，引发鼻出血。3. 尿黄便秘由于体内积火、流汗、排尿，皮肤及呼吸时水分蒸发，造成较多水分流失，而且由于消化功能不好，从而容易引起宝宝便秘、小便短黄。4. 眼屎增多，秋燥也会使宝宝出现眼睛周围都是眼屎，而且还是大片的，很黏，有时候连眼都睁不开了。遇到这种情况要注意清洁，避免引起病菌入侵，造成针眼、结膜炎等症状。5. 前壳人体的肺脏对干燥比较敏感，而宝宝的肺更是娇嫩，秋冬季经常会出现燥咳。适合小儿防秋燥的食疗方：秋燥初期，可用桑叶、菊花各6克，芦根、梨皮各15克，煎汤服用。1. 对口渴喜饮的，可用5汁饮：梨汁、荸荠汁、藕汁、芦苇汁、麦冬汁各等份，混匀后凉服或温服，代茶常饮解渴。2. 咽喉干痛的，则用白萝卜1个，捣碎取汁，加白糖适量，煮沸后放凉饮用。3. 鼻燥干咳或咳嗽痰多、歌痰不爽、大便燥涩者，可用大梨1个，去腥，加川贝母细粉3克，白糖适量，隔水蒸熟服食。也可用罗汉果1个，猪肉汤适量一起煎服，有清热润肺、化痰止渴的作用。4. 鼻燥出血的，可用藕粉适量冲服，也可用毛根30克煎汁服用。5. 大便燥结、肛裂出血者，可听医生的服少许润肠通便之类药物。最后告诉大家，不要把孩子咳嗽当作一种病。去看医生前，一般可以先用食疗来治愈的，而不是助急用药，找出咳嗽病因，理智对待。1月3日，个月以下的婴儿咳嗽。